小妹，这是穿线啊，入线，这样入进去，入到这里边去，然后再把它从这里边再穿过去，穿过去以后呢，再上去，啊，上到这个轮子上去，直接开始入模具，1道、2道、3道、4道、5道、6道，直接入到最细的模具啊。前面这个轮呢是主动轮啊，后边这个轮呢是从动轮啊，中间这个池子里边放的是模具啊，然后直接从这里出来以后开始压扁，压扁的扁度是靠这2颗螺丝调整的啊。压完以后，直接这是出线啊，从这里出来直接入这2个轮啊，这2排轮。这2排轮录完了以后，从这个里边再过来，啊，过来直接在这里收线，就 OK 了。